你不是想当大侠吗？何不去闯闯更大的江湖呢？嘿嘿，我一定会拿回神牌位，抓住那个小偷。哼，可没那么容易。曾经你有时彷徨，有时躲藏，总盼望他和他的捧场，希望月光有天照亮你的窗。如今你换了模样，四处奔忙也会伤，人生随影质量，可怜手中握的那个周礼上。黑夜如此的漫长，你总是在想，宇宙再大也要认真发光。你的眼里有星芒，这蝴蝶翅膀，哪怕很渺小，能掀海浪。嘿，你就是那个少年，无论今天或昨天，一起奔向这世界。你会重重的跌，会飞得很远。在那重逢的瞬间，相信我们最特别。马上就开播了，我真的好期待啊！